鲜虾粥。大米洗净，在清水中浸泡30分钟，姜一块切姜末，小葱一根切葱花，基围虾洗净后去掉虾线，放在碗中，加入料酒半勺，盐半勺，拌匀腌制10分钟，锅中放入清水，大火烧开，放入大米，煮开后转小火熬煮20分钟，放入姜末，放入腌好的基围虾，继续熬煮15分钟，放入几滴香油、葱花、盐半勺，搅匀即可。